他根本没意识到接下来会发生什么。等到集装箱门打开，各位天命人就发出了一阵惊呼。兰蒂迫不及待转身，直接一句厚礼谢脱口而出。看着外观果然和照片上的女孩很相似，这是一辆日本301伊克利斯，从1989年第一代诞生，已风靡近20年，成为代表着30运动精髓的旗舰产品，被称赞为充满着驾驶乐趣和时尚感的双门车。现在市场价正好是100万卢布，兰蒂这次是不赚不赔。让我们看看5号选手北盖的表现。年已80的北盖目前还保持着每天看妹子的习惯，上来就相中了这个穿着牛仔裤的辣妹。随着箱门慢慢打开，所有天命人同时发出了惊呼，镜头一转为史队，这竟是一台投币游戏机。北盖看到后顿时露出了痛苦面具，然而反转马上就来了。只见工作人员交给北盖一张纸币，随着北盖将纸币塞入投币口，游戏机内所有的纸币开始飞舞起来。老爷子伸手进去，结果一张都没有捞到。就在老爷子心灰意冷的时候，主持人却告诉他，这个游戏机连同里面的钱全都属于他。这下老爷子直接开启暴赚模式，小赚6万。